一大盆套圈圈撒出，大家赶快低头捡。夜市里出现套圈圈摊，但奖品可不是普通的娃娃，而是大人的奢侈玩具。整排超跑跟豪华名车上面放了个警示灯，只要套中就可以把车子当场开走，免费开一整天。想去垦丁玩，好，现在垦丁 ，Go！ 有人真的套中了，当场拿了钥匙，熟悉如何操作，在众人羡慕眼光下把车子开走了。我花了2500块而已，等一下直接杀去台中了。但不是每个幸运儿都选择把车开走，有个套中的人是没有驾照的小弟弟，他的爸爸可紧张了，压力很大呀，应该换其他的啦。的确，车子开出去，要是磕了碰了，维修费恐怕不是几万就能解决。而夜市新玩法不止套圈圈，来看到台南武圣夜市推出的尖叫戏。海盗船虽小，但刺激感超高，垂直角度可不是开玩笑的可怕。从去年推出后，尖叫声恐怖，还提醒10点后麻烦音量降到最小。也因为太可怕，现在搭乘的游客可以选择戴上安全帽，实在蔚为奇观。无论是套圈圈送超跑1天，还是安全帽海盗船，夜市推新花招吸客，越夜越好玩。3立新闻田居达、黄志忠、古福先，台南高雄报道。